下雨天呢，湿湿冷冷呢，一支吹风机都非常好用哦。第一呢，我们要先吹百会穴，百会穴呢就是我们耳朵这个尖尖的地方上来，这个中间的位置叫百会穴，我们就拿来吹风机啦，吹给它热热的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来吹我们这边有一个风池穴，有没有？这里是颈椎，然后再过来3寸的地方，这个叫风池穴。对，这个地方两边都要吹哦。第3个地方呢，叫做大椎，大椎就是我们的颈椎坠下来跟胸椎第一节交汇处这个地方。好，那也把它吹热。一旦呢湿气太重啊，就会昏昏沉沉的。我们透过吹风机的方式啊，瞬间帮你加热，让你呢整天呢就不要有一个昏昏沉沉的感觉哦。